果下载会员轮动，先点设置，点苹果商店，点查看 ID， 点国家地区，选择除中国以外的地方。我用的是日本，所以这里就选日本为例吧。找到日本，哦，在这儿，然后点同意。这里第一项是信用卡，第二项公款，第三项是无姓和名。如果非得要选的话，就打一下，没有就算了。然后点上一页，这里点完成，其他就退回退回不用管。其实这里不退回也行。点开商店之后，它会自动更新语言。如果更新到日本，那就说明你改正了。荒野乱斗的英文名称，这里点下载，这次下载成功，可以开始玩了。下载完游戏之后，想把 ID 改回中国的话，就重复之前的步骤，把国家和地域改成中国，就自动变回来了。